你有没有和我一样好奇过，像机场、高铁、地铁这种超大空间的空调，它是如何运作，保持室内空气通透、冬暖夏凉的呢？那我们这次就来到了上海智能展的格力中央空调展区，揭晓这个答案。在整个展区里面最瞩目的就是我身边这台搭载了 AI 节能控制技术的明星产品 GMV9 Pro 智悦多联空调。作为商用空调，有了实时能效的 AI 节能控制策略，智悦多联空调平均节电可达25%，省电的同时，电器部件还有 IP55的高防护，像户外长期的沙尘、潮气，哪怕是从极寒到高温，都不会影响空调的持续运行。同时，内机也保持着恒温的工作状态，让压缩机的回油更加顺畅经营。但不光是商用中央空调，格力在家用空调也给出了相当专业的参考。我身边这台叫做针织卓见风不吹人空调，采用双送风口设计，制冷时实现6米贴附送风，在制热时运行温升的时间缩短了72.5%，这个数据真的是非常的可观。加之风不吹人技术，沐浴式制冷送风，让体感更加舒适；地毯式制热送风和地暖一样，光脚都不怕冰凉。为什么格力常年能作为行业模范品牌？因为到了现场，你才能真正感受到技术格力的含金量。除去格力中央空调的制冷制热方案，格力瑞风恒温除湿中央空调就对我们国家南方湿气大的地区做了针对性的优化。一台7.2千瓦的瑞风就相当于5台20升的除湿机，像回南天或者常年梅雨季节就能立即干爽。对于家用空调来说，制冷制热效果不受影响的同时，格力瑞风恒温除湿中央空调还能取代除湿机和干衣机的功能，一机三用。同时，机组可以暗藏嵌入吊顶之中，取代除湿功能之外，还能为家装带来更多空间，这也让用户可以更舒适的享受生活。可以看到，这次格力和别家品牌最有差异的一点，就是在工作的同时更加注重能效，让格力中央空调更加高效节能，以及根据人性化的功能设计和空间设计，在无形之中为用户带来了更多的便利。这个真的太格力了。